有兔子肉，没有兔子肉这个选项，真的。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，观众讲的是什么？老 M 和小皮，我马听不啊？头脑清晰点好吗？三杯兔，不不不不不不不。我也看不懂啊，我完全不知道在讲什么东西。欸，我觉得我很不会盖楼梯，我盖楼梯应该挺有 bug 的。好啊，只会 bug， 欸，你被 key 到对了，上面有成就，上面有一个，可是那个是不是也过不去啊？边界只有在这边而已，你看我敲这个边界给你，哎呦 ，Enderman 啊，我敲这个边界给你看，你看边界在这里啊，上面那个空岛上不去啊，可是可以慢慢打上去啊。拿钻石打人也是成就，真的假的啊？你不要打我啦！是这里是只有我们两个就对了。对啊，不然呢？好啊，只有我可以打。好，只有你可以打，是不是？好，没问题。好啊，在那边。有 Enderman 啊，他还在那边跑来跑去，蛇来蛇去。蛇来蛇去。哎呀、啊，用泥土盖，对啊，他用泥土盖啊。好啊，我真的一点盖楼梯的慧根都没有。1.7 的材质包不是1.8的。真的吗？安德好丑，哦，应该没差吧？1.7、1.8，不是都一样吗？有点像谁？像谁？到底像谁？不是这个啊，这个，哦，哦，我知道啦，原来是这个，难怪刚看起来怎么觉得怪怪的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没有，因为我开错材质包了。雷耶！雷耶！谁啦？你也知道你雷？你也知道你雷？少在那边。哦，所以我刚放的这个楼梯也是，欸，可是我怎么觉得这材质包，这材质包真的是我的吗？怎么这样怪怪的？应该是这个吧？对啦，这个才对啦。怎么看起来那么金光闪闪？金光闪闪。然后这个材质包怎么看都不对盘啊！拜托，应该是这个才对。哎呀，就是，如果我等一下摔死，你不要笑我。我会帮你，我会帮你收尸。成就打人哦，钻石打人是成就，这个哦，成就名字还叫送你钻石，那感觉就好像你拿一叠钞票甩在别人脸上，钞票给你啦那种感觉。拿去包啦，拿去包啦，对啦，这种感觉啦，弄假假去假赛。你打死安德就有第四代火影的能力，讲什么鬼啊？今天怎么没有帅气的视讯了？因为今天不想开，就这样，没有什么特别的含义。延迟好像有点久，真的吗？嗯，那我就没有办法，可能今天对局又干嘛了吧？瑶就要饿死了，我知道我快要饿死了，可是我没有办法，我身上只有2块腐肉，吃不了什么东西，除非我现在马上去把外面的鸡杀死。安内六百宝。还有成就吗？你讲话好好笑哦！你讲话好好笑。欸，有肌肉，等一下为什么会有肌肉？解释解释。你可能不小心把它打死了吧？真假的？哦，外面还有一只猪欸。对啊，我刚刚就说了，外面还丢了一只猪。欸，然后有树。兔子为什么要叫兔子？瑶为什么要叫瑶？因为我长得帅啊。少在那边。你这样引起公愤吧？不会啊，拜托，聊天室有哪一个敢说我丑的吗？是这样没有哎。欸不要闹，不要闹，聊天室不要闹。说完立马被 ban。聊天室不要闹哦，哈。共祝三杯吗？什么东西？无限转圈转，哎，长树了的意思吗？对，有长树，我等下再给你木头。哦，你这，你被踢到推哦，安娜哈。哎呦，等一下，我没有什么盖楼梯的天分，真的。没关系，我也没有什么生存的天分。是吗？我来看一下哦，我们现在需要再多挖一点东西。有人说烧铁，可是目前煤炭数量有点短缺，我再挖一下好了，看有没有多一点铁这样子。没人发现猪怪怪的吗？有啊，那个是那个啊，我的这个材质包就是各种怪物啊，还有那个动物啊，就是都是拿一些实况组的那个人设去改的。哦，所以看到史莱姆会看到我就对了。对对对对对对。哎呀，就是这个。这个是拿 OCD 去改的。哎呀，我觉得我看得到岛了。嗯，其实你可以直线叠上去，你知道吗？可是我这样就是考虑到等一下上去不好上去啊。哦，也是啦。可是你怎么有那么多泥土啊？我好奇哦。
我刚在外面下面乱挖，所以大家帮我挖一点。好，我把下面弄出一个比较平平的空间来好了。蛛丝纳迹。对，蛛丝纳迹。我没有说，都你们说的。我没有宰那个哎。啊？我没有宰那个材质包哎。可是那个材质包是 OCD 的，你们看的应该有很顺吧？你们不是都本来自己在用的吗？你说我吗？对啊。我一开始也是一样用 OCD 啊，只是我假的就没有用材质包了。哦，奶油现在在付什么？付什么？付什么？帮付帮付。为何都不玩模组？因为姚很不喜欢模组。就是我觉得创世神就是原汁原味的玩嘛，这样子。鱼竿说过，创世神就是玩原汁原味最好玩的。好哇、啊，把别人搬出来了。当然喽，这时候搬知名实况图最有用。好哇、啊，我觉得我一直转圈头有点晕，我觉得我快要到岛上了。请你帮我下去，稍微。好 ，OK。所以你现在在岛上了吗？有人说请你帮我解编，那你现在怎么打字的？我就是已经帮你解掉了、啊，孩子。哦，头脑清晰点，头脑清晰点，拜托，拜托不要讲那些毫无逻辑的话。我知道寒假到了，大家都放松，可是头脑不要跟着放松，逻辑要有哈。讲话这样子会让人家听不懂你到底在讲什么。鱼缸，什么东西鱼缸？鱼缸。鱼缸，鱼缸，鱼缸啊，鱼缸啊，鱼缸，鱼缸。我们是鱼缸哈。鱼缸。鱼缸，鱼缸。小心掉下去 ，OK OK， 我很认真在看路，很认真在看路，因为瑶比较笨，不会用模组，然后我打一脚就上去了。哪样？白目哎、欸，在那边，快要下山了。什么快要？哦，快要下山了。太阳快要下山了。好、啊，地上被我打了一堆泥土下来。瑶都不理我。还有。13OB0，感谢哎、欸，这个已经是第二次订阅了，多谢多谢、啊，感谢你，哎，谢谢你的订阅，阿里嘎多。对哦，说好要开视讯敬礼一下，好，敬礼，谢谢，然后再关掉，超北极的啦，三个月，对啊，三个月，三个月，在七个月就可以生了，哎呀，哎呀。那么想要生，你要生男生女，龙凤胎好了，好像不错哦。这个不是能够选择的哦。哦，也是啦，你要剖腹还是自然产？好没礼貌，不要这样，不要这样。等下人家马上取消订阅。快道歉。对不起，姚哥哥，你有缺 mod 吗？没有啊，你没看到聊天室满满都是 mod 吗？满天飞了。对啊 ，mod 满天飞了。mod 满天飞，再多下，那吉你怎么掉下来了？那吉掉到那个哦，好，他就自己乖乖走上去了。天啊，你也太可爱了吧，那吉哈，自己默默掉下来，然后自己又默默走上去，你嘛想够追啊吧？干脆把敬礼的样子剪录成影片丢上来就好，有没有这么懒啊？我觉得他应该比较倾向于直接开，因为反正开就点一下，关也点一下，然后录影我还要在那边输出输入，累死了。那是否直接开着就好了？你好搞不要，我看到脏东西也要洗眼睛了。再一次，那一什么？你为什么要欺负奶油？等一下，下一个成就是什么？你其实有跳着达成。我跳着达成了。爬着。订阅是什么？订阅就是。你有去过那个 Seven 吗？或者其他便利商店？然后那个有一个那个爱心捐钱箱，有一个爱心捐钱箱，就是订阅就是那个功能，就是你捐给我一个便当这样子而已，没有什么特别功能。我刚刚什么爱心捐钱箱？公文不要管 ，no！ 不要这样！你怎么了？吓死我！没有，差点被射死。对哦，有苹果可以吃。我觉得到时候走楼梯会走到很相似。这样可以过富。就不要我到时候弄上来，就我发现有更快的方法。然后直接那个什么，直接传上去的点之类的，对啊，我会崩溃，真的。看一下，只是我们腐肉两个，再加上苹果一个，这样没办法过富。我想杀鸡可以吗？杀啊，我有四个蛋。你有四个蛋？哦，好，那我杀一只鸡。
我们现在赌这四个一定会出一只台鸡，台鸡，画质棒棒。这不是肯德基。在干嘛啦？我要吃肯德基。我要吃肯。我差点冲下来。下面有啊哦，我知道了，我们可以来种田了，我们可以来种田了。可是进餐，进餐对，可是我要先修三 T T 压出来。哎，你只要做那个厨子，你就可以又有成就了。哦，做厨子就有是不是？对啊，好哇、啊，成就就给你拿。然后现在大家都叫厨子就对了。我也不知道哎、欸，就习惯讲厨子。好，我做一个厨子出来，最好真的有。有啊，可以有哎、欸，有了，太棒了，成就都拿。好啦，不然等一下你拿吧。哎、欸，应该可以开箱子了吧？啊？还是哎、欸，可以哎、欸，可以到箱子了。因为我记得刚刚它好像就快要到了。哎、欸，可是它是 regular potato 呢，它是有毒的呢。什么？有毒的马铃薯。为什么会叫 regular potato？ 不是 poison 吗？我不知道，它就写 regular， 不然你等一下自己来看一下好了。好哇、啊，只是我不知道为什么这个是中文的。对 ，Twitch 大概是给我一个便当这样子。对，就是订阅，就是把便当好啦。对啦，就是把便当丢我脸上啦。对啦，对啦，这样你高兴了没有哈，干爹？三八呢？对，就想到那个订阅，就是把便当甩在摇脸上 ，take it 波啦 ，take it 波啦，我宝宝呀呢？什么东西？天啊，好笑、哦！不可以杀兔子哦。我考虑一下下。哎，对，杀我没有东西可以吃好吗？可以回收箱子。你说哦。我没有啦，我说那个 micro 里面的兔子，我把那个 regular potato 放在箱子里面，可以种吗？应该不行吧、no. 的样子吧的样子吧。好，先把，因为这个东西我现在没有开防喷防爆，所以我觉得先把多一点东西都放箱子里面比较保险。哎呀，我想要等一下直接跳下去、欸，真的假的？哎、欸，这样会喷满地哦。因为你就赶快捡啊。我就赶快捡了，你要祈祷不会被我抢走。剩三格，然后我现在路途有点遥远。路途有点遥远，宝石剩三格。好啦好啦，你跳你跳啊！你要跳的时候跟我讲一下，我先远离你，不然会被我吸到。好，给你吸啊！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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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在我重生的时候会不会它就不见了？应该不会啦，重生就不见也太夸张吧？我杀过牛吗？什么牛不只有牛奶成就？哎、欸，我吃腐肉没有中毒哎、欸！哇塞，人品好人品好。不能杀兔子，只能养兔子。对啊，牛还要拿那个牛奶的成就，比较麻烦。摇的材质包怎么怪怪的？没有啊，就 OCD 啊 ，OCD 材质包。等一下各位不好意思，我先不动，我先等他回满血一下，不然我现在有点麻烦。In trouble, in trouble。就业人口新台币，这是什么东西？现在不传佛经就对了，现在来讲就业率就是了。还是美江。看一下哦，哎、欸，他该不会在讲认真的事情吧？嗯、就业人口，为什么我觉得这个岛越来越远、啊？刚应该没有人讲到就业吧？三杯青蛙，我的岛是有我什么？我的材质包是有强迫症吗？我不知道哎、欸，强迫症指的是什么？材质包有强迫症，这什么奇怪的形容？砍怪会肚子饿吗？砍怪应该不会吧？看到咬就会肚子饿。那我还蛮厉害的啦，我都哇、啊！去一趟美国帮他们瘦身，因为看到我就肚子饿，可是他们不一定有东西吃。砍蜘蛛对，有皮革，有皮革不成就有皮革啊？对吼，对吼，牛、欸、不对，对啦，不对，在不对什么？哎、欸，我要跳下去喽！好啊，你跳，你跳。哇！奇怪的自杀方法。欸，我东西在哪？原地啊！我要跟兔子道歉，我前几天才吃过兔肉。哦，麦块里，麦块里，那也不是我能够管得了的。你有吃到你的东西吗？有。鸟，你怎么可以放任那吉猪跑啊？就给他跑啊，反正他爱跑哪就跑哪。鸟，你有做锄头了吗？有啊，我做锄头，我现在来种田了。你等我一下，我把一桶水捞上来了。你人在哪里？种田喽，这里。啊？啊，可是没有水耶。这里啊。哪里？手上、啊，我手上、啊。我说没有水啊。这里啊，我手上啊，我手上啊。我看这材质包它是空桶。啊、哦，它是空桶，好。对。等一下啊，那。我想一下要怎么放好了，嗯，我想一下哦，我很认真的在思考这个问题哦。
我们中下一层吧。让两只牛生小牛有成就，对，这个也是一个。哎，我觉得我们田可以放在下面这一层哎。哪一层啊？就下面啊。你在哪里啊？就哎，你走顺着梯子下来。嘿，明明就是老推。哎呀哎呀，我讲哦对啦，老推，拍谁啦拍谁哈？公道价八万一，卖尾巴还给。老实说，兔子叫咬的时候，一直有。对啊，我也。对。我们有请兔子现场来一次。咬都不理我。没有回应啊，我不会自动 echo， 那太难了。那等级太高了。安安，希望哎、欸，希望找哦找哦。我看一下哦，动物模组。什么？那应该是说材质包吧，材质包有啊，之前就公开过啦。然后有些人自己一直没有抓到，一直跟我要，你就去翻我那个粉丝团嘛，就有了。好帅！我不知道我现在到底盖多高嘞、欸。什么东西盖多高？黑雨在哦。黑雨在哪？哦，看到了，哎呀，有黑雨哎！他说摇雷，因为他刚稍早他也有开台，然后就我去到他的台，我就骂一声臭 gay， 我就走了。你这样会被黑雨粉车掉吧？没有哎、欸，黑雨粉没有车我哎、欸，然后他老婆也笑得很开心。他老婆也笑得很开心。安安，大家安安，大家安安。哎呦，跳跳，好，我要来。我要来种田了。好，我们就种在这一块好了，不要种太多，这样，因为等下种太多，这边没办法走下去。好 ，OK， 弄出一个空间出来。哪里啊？然后等一下、哦，你等我一下。哦，怎样？你是种在哪里啊？啊，我要倒水了，我要倒水了。看懂。这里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为什么我的水没了？我刚手上不是有捞水吗？我刚看你是空桶啊，所以我不知道。哎、欸，这是 bug 吗？好啊，啊哇塞，哎、欸，别闹啦，别开玩笑啦。咬你为什么不露脸 ？Oh my god！ 他们洗了一堆咬安，然后你走了。好啊，心目中的时空怎么样啦？什么走了？什么？你现在边喊那个什么臭 gay， 然后就跑走啦、啊？没有啦，我就喊一声臭 gay， 然后站离一下下。我之后还是有回去。那一下下有点久啊。啊，有啊，我之后还是有回去啦。标题打的好像兔子边界生存，真的吗？我看看。没有，因为我是打边界生存，我也是兔子。然后那个标题，因为它是跑马灯的关系，所以它会一直循环。所以最后一个字，哎、欸，真的，兔子边界生存，我是兔子。好，我编辑一下，好，然后空一个，兔子边界生存。安安，我刚刚瞬间以为他们在讲我们刚才那边讲那个什么 captive， 就是 captive 到底是什么？Captive 就是咬很帅的意思、啊，是咬很帅意思。然后说 Captive 就是兔子很可爱的意思，然后所以就会变成说什么说，咬好帅兔子好可爱，咬好帅兔子好可爱。乱来，根本超乱来的。哎，别急着走。如果你第一次看到我的影片的话，觉得好笑、幽默、有趣，那你可以给我一个喜欢哦。如果想要追踪我的影片最新动态的话，可以给我一个订阅。另外，如果想要支持我们团队的话，可以到我们粉丝团给我一个赞哦。谢谢你的帮忙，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喽，大家拜拜。